96.9亿。我昨天最高分的时候是打到104亿，是104亿。这牌其实可做可不做，二少了一张。哎，可以哦。2竟然还给我了，是不是？竟然2还给我了，对吧？我看对 K 怎么出。好，没炸了。打单排我就直接下完。这一手千万不能给他打了，哪怕这个被他顺子吃掉都好。这基本上牌还在我的掌控之内。太悲催了，都以为包赢的牌，还是打输掉，是吧？刚刚那牌，我能吃了它，就代表我是已经做好打算了，直接轰掉它了。没想到，人家的牌更顺，3个2没打，也无所谓，3个2，知道你有炸弹，我还是要这么高，只是等他过一张还是你过一张，多过一张单牌而已，你打你一张2而已，他也打不赢。3、5，可以让你打，这牌跟不跟的无所谓。我要跟的单牌是一张4，3大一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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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 A， 哎，应该要吃的，我也是傻了，还打得太快了。2炸，这肯定是炸的，还有大小王，没有大小王，我记错了，是4个5。9 A2，王可以不记。单牌是太多了。9A， 2出了一张，这可以不一样。有圈你就过，我给你过圈。我猜到打算怎么回事？没单牌了，下个丁勾他就下王，我也下丁勾。9没打，他底牌有一张9，没炸，3个2，吃不了他。这牌大牌都在他手上，他把大小王拆掉打，浪费。3个2，一对 A 大小王，过一张，让人家过一张2的牌又怎么样？7、8、9、10多，这牌不好分。这牌不好打，不是不好打，是第一手不知道打对3还是打单3。
我觉得打对三单三都是错的，也都是对的。3到8，7到K，哎呀，太多了，7张。A 还没打，没打也没办法，你也是要下啊，打了现在。刚刚没打的时候你也没办法，你也是要这么打，不然的话打个4、5、6、7、8，那输掉就是你真的白输了。就一个9没到，这牌好打啊。这牌好打啊，我不打4、5、6、7、8，就打这个。4、5、6、7、8，做大的概率很低的。打3个3还有更大的概率，你看4、5、6、7、8，还好没给这家打，这家一打他就是biang biang biang的，一下子把我的牌全部给打完，打完了我都不知道怎么接回来。快100亿了，99.7，997亿。圈打一张4、5、8，单牌是打了个什么？4、8。4个8还没打，我的印象当中是4个8，4还没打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4个8没打，那一对8。我以为他出第一手牌的时候4个8，有8已经打过一张了，4个亿，无所谓。我是要超级加倍卡。现在是刚好100亿，刚好100亿。这牌底牌没上，你都不知道他会给你来个什么奇葩牌。3圈，你看，这个还更好玩。这手是大了，3个 K 也大，第二也大。4个3跟4个圈没大，你也没办法，他要炸你，你也只能承受给他炸。我的牌记牌大致不是一般都不会记差的，记错的，不是记差是不会记错，3根圈没打就没打。
打牌就是真的就怕前怕狼后怕虎，打掉还能赢，打单牌出去我就是输。打单牌一张9，一张10，下个2，他打完，然后没有单牌打给你过，也是要炸你，所以前怕狼后怕虎最坏的。7丁勾。我是要骗他这张2，这叫3个顶勾，没有，还有3个顶勾。我现在是大概率是记这张有3个顶勾。对圈，对黑，没必要，单牌太多了一张，炸是没炸了哈。要给你跑，聊个3600万。哎呀，你还跑不了啊，大爷的，还不是升2？不是，还有一个小王大王没打，他下了一张小王头。早知道让他也去做一下这个，大家一起分一点他的分数。来，这个要先打掉，哪怕被他炸到哈，我也能先把他炸弹给拱出来。如果刚刚对2没出去，现在下个王被他炸了一下，我再炸进去，我就是怎么说难看了吗？然后对2又多一手牌，大差不差了哈。108亿，终于把昨天输了也都打回来了。你说刚刚那个做地主那家，是不是倒霉碰上了？打一手牌我就2炸大王1对2，还有个3大1，他是不是倒霉遇上了？10个3个2一张小王，4个2，哼！我自己差点把自己打死掉。哎呀，鼠标。109亿。5、6、7、8，丁勾，你做我就给你做。打到这种关键牌，有的牌能赢就好，干嘛一定要强求他？5、6、8，就是要把你队友给先弄下，我3大1才能确定肯定我会大。6、8，来吧，这个是我的。丁勾打了没有哦？算了吧，你要么就2炸炸我，一个炸还必须要有4个丁勾。
丁高打了，打了，存个3亿多。这是2盘，那2局，8盘，我想赢16盘到20盘。1张、2张、3张，1对、2对、3对，3没必要打。既然单牌打了，我就做3到2的牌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丁高打了，皮蛋 K 没打，这么凶，对白也不让我过。皮蛋还没打，拆掉打完蛋掉了。还好，还好，还好，吓死我了！皮蛋没打，皮蛋可以，还要记得很清楚。刚刚如果对 A 没有第一时间拆掉打，大致率就是我输。对4、对5、对8都要摘在他手头上。3，等一下，好，好，哎，这个他可能也会吃，一张 K， 那你没了，那你就没了。打5打4其实都差不多样。6、8、9，算了，给你5、7、2，哎行，3来2，3来2，圣子，然后留个圈的牌，5、7、A2，3、8、9打了，这个3，还是大小王猜。这个留着没用，打单牌我下2，他就下王。是个8， 6还是8？ 6打了，8没打。这要是能看看底牌或者有个记牌器也更好，有个王。没炸。都是输，都是输，都是输，输个2亿多，还输。4、6、8 K 3、5、10。
刚刚那个地主只有我做了才会成功。468K，让我留张2嘛。他也对2，大概率是他是剩1对2或者3个2。帮忙一下都没有啊。8跟 K， 帮忙一下都不行。什么意思啊？谁丢的呢？K 还没大。K 的话比我对子大，3个 K， 3个 K， 4个 K 在这里加。你不要啊！5圈 ，OK， 这还行。4、5圈，对圈还一家，对 K 还一家，4，还有个对 K， 4还没搭。你看这王八蛋多嚣张啊！这是王八蛋多嚣张，牌还没打，直接叫他炸，比我还要那个手赖。8没打，这有炸。打对5，你给我下个对 A， 对2也下来。4个8，好。3个8还有一手，我就赌他是个3、4。结束，这家是确定肯定有3个8的，还输啊，还是输。5.113亿，赚是赚了一点点，赚个10几亿，103亿。那边总分应该是在89亿、90亿左右。不做，坚决不做。6、7、8 K。下辈啊，这牌给我也不怎么样，3张、4张当当，5张。给我做5张单张，3、4、5，3张。大小王拆掉打还不够打，没炸。
刚刚那个是少了一张2，就一个2一个小王。如果有个大1对2一个小王，我可能会做2分。3、4、10勾 ，K， 有没有炸弹？这打单牌，3、4勾，下2最好的。你不要我就打对 A， 对拳打对2回合。4跟勾，先把这个散的牌打掉，爱战满战，我现在还能控制得了。张4跟勾，这家不让。5、9、10K， 3、8K， 给我一般分。5、9、10K， 他会吃。10跟老 K 没打，没炸了。对2，这不用打喽。人家就算一张小牌，我也不好说什么，你也跑不了。对2不像，我炸他是不大可能的，因为我手上单牌太多了。7、8、6圈 K， 4跟10带，6圈。我也来个4带，哎呀，相大一点以上。有没有大小王掰开？没掰开就是输了。你4个6怎么样？你这家，哎呀，不知道怎么说。不算好，不算好。10变成8还说还好。5圈 K， 不算好。圈跟 K 还没打，估计会4带2。这打不赢的这家，来吧，4个9我最大，这都是有用的牌。3、4、6，先别管它，先挑掉。3、2先打，又不是说有个什么，有个2的牌我就打1对5。4跟6，这都是要过单牌的，再过个王。没炸了。吓死我了！我以为你都是神猛。你打3带我是治不了你。
105，45军高 A， 好，这牌给我也很好，飞机对9对圈。45军高 A， 4军高 A， 这 K 很大了，是个 A 的牌。加大，你球位还掰着2炸，那你就牛逼。你这样子都不牛逼，你这样都不牛逼，是个 A 是不是？直接把你给打没掉。OK， 111，有进步。8，给你做，给你做，这都是小的，就算我做了输了，也就输个1个亿而已，4000多万，一人输赢2000多万而已。没炸，对2，对 A， 8没有3个8，有3个 K。这什么牌呀？这样子也会送分给我？他一般大概率不会炸的，他没2了，要么就大小王拆掉。好了，结束。打到111了。看看你能不能111，不能，休息一下。